六世之于列，朕常侧而欲与内。大秦帝国系列电视剧可谓是将过秦论中的这句话具象化，呈现在观众眼前了。然而在历史上，秦国代代明君都抵不过一个胡亥，大秦帝国系列的遭遇也是相似。历代秦王的选角基本上都很优秀，可却烂在了最后的秦始皇身上。这是咋回事呢？咱们今天来聊一聊大秦系列秦王演员的演技。首先，在大秦帝国之裂变里出现了3代秦公。第一代秦献公的扮演者是老艺术家许环山。秦国崛起始于献公，而许环山也为大秦帝国系列开了一个好头。他的表演沉稳厚重，充满了历史的沧桑感，符合当时的秦国山河破碎的国情。他精准抓住了这个角色壮志未酬的核心，演活了一个背负国仇家恨却无力回天的君主。老哥哥们征战一生，残年却还在吞风咽血。唉，应是喜，无能。他用极少的戏份为整个系列奠定了一个悲愤、屈辱、渴望图强的基调。第二代秦孝公的扮演者是1分钱也不敢花的侯勇。我1分钱都没花，我们家祖祖辈辈都是农民，穷怕了。1分钱都不敢动，全在现代他说他穷怕了，到了古代他虽然是一国之君，可他依然说老秦人穷怕了。他演的秦孝公接手的秦国是一个内忧外患的烂摊子，但他接住了许环山、秦献公的沉稳厚重。赢渠梁决意边防，为秦国富强。赢渠梁九死无悔，万难不足以扰乱我心。今日赢渠梁对天明誓，信君如信我，忠我一生，绝不负君。共筑青山，我如松柏，奋身虽远，永不相负。侯勇作为军人出身，他表现出了一个君主应有的沉稳大气和决断力，给人一种只要有他在，天就塌不下来的信赖感。其次，他精准抓住了秦孝公求贤若渴、渴望变法图强的核心。你从他的眼神中就可以看出他对人才的极度渴望和对国家强大的迫切愿望。他的台词纯正质朴无杂质，配合他所塑造的硬汉形象，符合秦人忠义、仁勇、厚重、质直的特色。这就是我想象中秦孝公该有的样子。这部剧第3代秦公是刘乃义演的嬴驷，他也是后面2部中平原君赵胜的扮演者。在这部剧中他的戏份极少，单独来看他的演技也没啥问题。可把嬴驷少年时期的所作所为和他整个人生经历结合起来看，我总觉得刘乃义演的嬴驷人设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割裂感。当年第一次看剧时，我总觉得一个杀人被流放的太子归来后不该如此稳重，而到了第2部大秦帝国之纵横，一下就对味了。嬴驷就应该像傅大龙那样层次丰富、亦正亦邪。大惊之事，列国伐交频频，强则强，弱则亡。他演的嬴驷对外雄才大略、杀伐决断，还带有狡黠阴险，为达目的不择手段。你们乌氏国曹长所在的河西郡、上郡，那都是大秦的领土。你们可以放牧，但是不要放肆。对内他又能展现出对人才的渴望和知人善任，还有对妃子的深情、对兄弟的挚爱。你有何罪？不该擅离大营，不该匪夷国策。擅离大营，匪夷国策呀？哪有如此大的罪？你们不过是逼宫而已。臣不敢。华，你姓嬴，要给哥帮忙，不要给哥添乱。诺。你别看傅大龙后期演的比较疯癫，就嬴驷那人生经历而言，谁来谁不疯啊？关于其具体评价，可以去看我单独为傅大龙做的一期视频。总的来说，他演的嬴驷人物立体、饱满、鲜活，将嬴驷复杂多面的性格特点给演活了。秦国是从嬴驷开始才被6国称为虎狼之君，而傅大龙则将虎狼之君的形象给具象化了。在所有秦王扮演者中，傅大龙的造型也是最贴近兵马俑形象，符合秦人气质。巧合的是，他的出生地甘肃天水正好是秦人的起源地，冥冥之中好像和秦人结下了不解之缘。所以当他在国家宝藏中出演秦始皇时，网友直呼除了身高不够，这就是最完美的真人版秦始皇。第4代秦武王的扮演者是贺子铭，很多人总把他和饰演秦始皇的周孝兵弄混淆，因为他俩的形象真的是太像了，要不看演员表还以为是同一个人。贺子铭最出彩的点就是他的形象与秦武王高度契合，秦武王淫荡的特点
很明显主要突出一个武字。贺子铭身材高大，体格健硕，外形上孔武有力，他一出场就能让观众立刻相信他就是那个崇尚武力、举鼎而死的君王。他的戏份极少，不过从出场片段中倒还看出他的演技中规中矩。第5代秦昭襄王的扮演者是张博，当年29岁的张博出演这么一位秦王，可谓是难度巨大。秦昭襄王嬴稷在位56年，他不仅年龄跨度大，人设转变也极大。前半生相当于傀儡君王，一直被母亲宣太后和舅舅架空王权，行事比较冲动，急于证明自己。后半生掌权后，直接蜕变成战国大魔王，重用杀神白起，大杀四方，是一个城府极深、杀伐决断的老辣君主。所以这么一个有难度的秦王，你让现在20多岁的小鲜肉来演，肯定拉胯。而当年张博算是继承了傅大龙虎狼之君的气质，尤其是中老年时期，将胡子一贴，感觉立马上来了。他演出了老年嬴稷的孤独、疲惫和多疑。在处死白起的戏份中，一段哭戏感人至深，这演技也是下了功夫。完君啊，完君啊！剧中有一段在梦中与傅大龙嬴驷对戏时，也丝毫不落下风。我嬴稷今日要做的，是他们想得发狂，却不敢说、不敢做、更不能做的。先兄当年欲夺九鼎，而血溅王旗，今日寡人便为他了了这50年前的心愿。这也是为父平生之愿。可以说这两人就是很多观众心目中虎狼秦王的形象。最后在大秦赋里，1级演员王庆祥也出演了一小段秦昭襄王。与张博相比，他的演技毋庸置疑是更好更自然，毕竟他本人的年龄与老年嬴稷更加贴近。然而这戏份比较少，多的也看不出来啥。假如从长平之战开拍，应该就能彰显出他的演技了。我们都知道秦昭襄王因为活得太久，直接把他儿子给熬死了。这个冤种儿子就是秦孝文王嬴柱，他在守孝1年后刚继位3天就嘎了，所以大秦赋中冯辉饰演的嬴柱的戏份也极少。刚刚放出他继位的镜头，转眼就是他的葬礼。不过从形象和演技来看，都中规中矩。接着是他儿子嬴异人，这个冤种比他父亲在位3天好一点，他足足在位了3年之久。嬴异人后来改名为嬴子楚，他就是秦始皇的父亲秦庄襄王。剧中辛柏青饰演的子楚为大秦赋开了一个好头，开篇规模宏大的战争场面和辛柏青爆发式的演技，让不少观众以为这部大秦系列的收官之作依然是一部好剧。可没想到随着辛柏青的杀青，这部剧口碑急转下滑。40岁左右的张鲁一饰演13岁的嬴政，挑起了整部剧的大梁，这违和的年龄差是真的辣眼睛。关键他的演技和前几部秦王相比也差远了。不少观众评论这版秦始皇只会大吼大叫，面部表情僵硬，他和猪猪赵姬的戏份实在看不下去。寡人难道还有6国3统吗？那寡人此生又如何一统天下呢？关于这一点就看你如何看待吧。如果与现在的古装剧比较，那张鲁一的演技自然是好的。如果与大秦帝国前3部或者以前的经典历史剧比较，那张鲁一的嬴政明显是拉垮了。网传有人利用秦始皇儿子头骨反推复原出秦始皇的头部画像，这恰好接近张鲁一的面貌，所以有网友评价，要是张鲁一在那站着不开口说话，那他这形象绝对是最符合始皇的。不管怎么说，大秦帝国系列从秦献公到秦庄襄王的选角都是优秀的，唯独最重要的始皇帝颇受争议。但是像始皇帝这样的千古一帝，迄今为止还真没有一个真人演员能演出他的神韵。观众呼声最大的傅大龙可惜身高不够，纪录片里的周孝兵不知道配音后会是啥效果。唯一一个真人演员翁斐然算是演到观众心里去了，可他却是演的少年嬴政。所以成年嬴政，你认为哪位演员能够演得形神兼备呢？